挑战是女朋友做的菜，这事儿我太有经验了。哎呀，又进厨房了，又想给我送走了。哥哥不会是不喜欢我做的东西吧？别整这套啊！你做啥我都吃，好不好？行，可香了，闻闻不？非常拒绝。干啥呢？干啥呢？那盐和酱油放一块齁挺啊！哎，不要这个。姜是调味儿的，不能你不吃咱就不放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现在放啊！哇，真多。不是，那这俩放一块它能吃吗？怎么不能吃？我搞了个新的料理机，还是百事可乐联名的，有个百事模式 ，AI 给推菜谱，啥食材都能组合搞出点新菜，你懂还是 AI 懂？消停一会儿又来。那鸡翅得腌完才能放锅里呀。要么闭嘴，要么都你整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快休息去，我来。你去。委屈巴巴的走，瞅着真不错。厨房还好吗？好着呢，快点端菜出来吃饭了。瞅啥呀？咱俩拿1斤大酱直接吃绿化带里了呗，全凉菜呀。哎，大菜在厨房，你等我去端啊。来了，今天的主菜来了，尝尝。你这每次的搭配倒是都挺来了新奇的，我想尝尝有百事吗？有，我给你拿啊。咱就说这服务绝绝子，给，快吃啊！瞅啥呀？那就斗胆尝试一下，再来口令百事。我竟然好吃的。什么叫天赋，懂吗？这么好吃，你快多吃2口呀！炫吧，都给你我。这百事配上菜，真的就着一块吃，老好了。吃饱喝足。辛苦你了，我不想动了。哎，没事，你更辛苦。哎，你等一会儿，等一下。李子家，这厨房一丝气儿的嘛。哎呀，我不都做饭了吗？善后就交给你了，是吧？我什么都不知道了。跟我过来一起收拾，快点。对。哎呀，这么硬。